大家好，我今天呢在去这个买东西啊，Dollar Tree 买东西的时候，正好是要这个，回到自己车院的时候，看到一个镜头，就没有拍完，但是呢，拍了最后边一段，我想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视频，我用手机录的，不长，20多秒吧，然后我慢慢给大家有点解。这个老警呢，他看见一个树枝，在路我上，拍的他是就一把它个这个停警车，车，把它去有拿一个走警了。察，刚才我这个看是见美国他的是警察，跑过什来，么事现在情警都车见开走不了。了。这个树枝呢，就是这种树枝，因为风很大，就刮掉这哥们儿走了啊。了。啊，然后这个警察呢，他开车过来的时候，看见这里有一个很大的那个棕榈树的树枝。其实呢，他可以不管，他走了也没有人去责怪他。可是呢，这个警察呢，他就这个把他这个树枝呢，从这里呢，我是看着他拿走这的，个我老当警时呢，没有他反看应见过一来。个我手树机拿枝，出来的时候，他已经就拍到了接下来路的这一上，段他就把他停车等一把下他呢，再放拿的走时候呢，了。你这看个到是那个美国的警我察，跟什着么他，事情都做对，就是这样的树枝，就这样的树枝，这么。风很大，把那个树枝刮下来了。了。好，这哥们儿走了，他这个这是美国的警察，他们会做这些事情，并且呢，你要知道他们在执勤的时候，有时候特别是要看到这个，有超速啊、吃红灯啊什么呀之类的事情发生的时候，他们拦下你来的时候，各个方面就做的也是非常的，是按照他那个程序来的。很有礼貌，我自己呢也因为这个吃红灯啊什么这个被拦过，我经历过这种事情，我知道美国警察呢在做事情的时候，他们是非常非常的讲规矩的，他们也是很讲道理的。你有什么样的状况，你可以给他们说的，属于这种，完全是现在看当然，到如他果你说是在你路边，暴力犯罪啊什就么，是那这是样，另就外一回是。事情。在暴力对抗的时候，他们是因为美国是可以持枪的国家，所以这个警察呢，对在暴力犯罪的这个场面呢，执行任务的时候，他们是可以持枪的，他们是可以有权在觉得自己受伤害的时候，有可能有生命危险的，他们可以开枪。这个都是在美国是常识的哈。所以，当警察叫停你的时候，你一定要老老实实的就 OK 了。但我这里所要讲的呢，不是说那个事情，而是看到这样一个很平常的一个举动，让大家看到了美国的警察他们是怎么样的一个执勤。如果没有对比呢，就没有这个分别。所以我想再大看一下，然后呢，正好我在互联网这个上老警看呢，到了一他个。看见一个树枝，中国的警察，不是说在中国警察路多上，坏，他而就是把说，他停军车人在把执他勤的时候拿做走的了。事情呢，是这完个全是不一美样。国的警察，什么有的事时情都候做。其实让人觉得发指，你不会去这个，是两个警察，三个最少这两个警察把这个女的呢就脱光了。有没有这样必要？我觉得这个就是同样是警察，为什么那么不一样？所以呢，没有比较，真的，你不会觉得好或者坏。有比较的时候呢，就见了好坏，你就知道为什么很多人要来美国。很多人要成为一个去国者，知道吗？这是令人心寒的事情。如果警察他不能保护你，他是当众的羞辱一个女性，并且是两个警察做，是他们是有公共权利的人，你还会留恋这个地方？
还会信那些整天在吹嘘哪一个领导人多么高大上、多么伟大、多么这个爱人民呢？不会。